那个那不算老娘全部杀你，黑了水喝死老娘说也杀你。这我挑好了。我看不见哟，要是我看不见嘛，这个举个双面字，我列到嘛，你列到哈嘛，哎，称着的嘛。啊，你好称的噻。哎呀，哎呀，你要个什么列都没列。对喽。你说，哪去嘛？我说我们如果捡到那么多条7、8万，我能整2块去卖了嘛？我万一那儿菜那换了嘛？你卖人家7、8万呀？哪个出来卖肉嘛？那么说是拿去跟个吗？我别得你的。我万一把菜那换了的。我换了过一天办法的，你记得到你换不到？前天工地没开工啊，哪想办法给喊你去进。他投了。那肉卖的嘛，哎，1年到头要7、8嘛。那边有收腊肉了，我说要提2块去卖了。不能卖。不能卖。那么你拿去干嘛？你弄我嘛？哎呀，不是我去进的。不是你进的嘛，是说要还噻。你要这么说些，你不跟人先商量噻。那商量嘛，你既然是都要还，你既然不还，不要得你的。真的啊，你还想卖肉了，你还？那得有收啊，收了腊肉了，我只要赔2块钱就够了。我投了，我说卖了，我说你不干，我那么多要求还吃到吗？人家没让你买吗？哎，我谢谢你。谢谢你，好吧，要吃又没得。那么你拿去么？我没钱。我要去整猪槽头，这儿背着背起来，我背一会儿。听到没？听到了，你去整嘛。我们出去弄快乐走。弄来喊你背呀，去做你啊！哎呀，我取2块去卖喽。你身上不是光了你啊！哎呀，看啥？哎，你弄了看嘞！你搞啥子啊弄的？全是买上去了，真让人家要吹起了。你搞啥子啊弄的？咱们真的要吹起，你全是容忍人家不说，老娘全部杀你，黑了水喝死老娘说也杀你。不是跑哪去了嘛？他跑到那边去了，老娘也不杀他，但黑了我倒吹他，真的是没道理的，我说，肉都拿去卖了，不是你要跟我说吗？我简直不要得。我妈我要整猪槽去了，要得，你可以整猪槽嘛。这阵你出去这些买卖呀，关来锁了，又是扯了，弄得这个人越来越不强活。哎呀，这个人我晓得说你弄交噻的，别了万一给火些啥子人，硬是火得红得很了，我跟你说。他说体育嘛，我还说是火我的，他刚想硬是给整，这哪得有活路吗？我说喊他干点活路，每天饿苦的，要得等他去干点活路嘛。娃儿也要开学要用钱，那就喜欢的万一给找钱去嘛。啊是噻，这娃儿马上就开学了，没人担心问题，这娃儿学费也够不够？生活费大年过年嘛，每一期又是每个月1000多块钱，想都没想过这些问题，啊根本就喊他去干点活路，是不是？要得。